云峰雅築分为上下集，这是第一集，这是课堂示范的课稿。那这一幅画表现的就是山上的住家，四周都是奇峰，云雾缭绕，仿佛住在仙境里。在苍翠的杉木、松林、松树之间，有一个登山步道，直达住家。现在这个是笔墨完成，还没有染墨的阶段。这个步道两边有奇峰，有山坡、乱石，准备这个六开的仙子，这是生仙子，先用点擦明暗法表现树丛、草丛，接着也是在上方一边点擦出这个树丛、草丛，然后再穿插岩石。这一块这个岩石再往上添加，就变成一座奇峰。一边穿一边擦，穿是处理它的轮廓线跟里面岩石的裂缝还有阴暗的线条凹下去的感觉，擦是处理出它的粗糙表面，利用笔墨表现出岩石的肌理跟质感。
在这个杂草树丛中岩石奇峰矗立其间，在山林里面，草木树木啊，都是这个杂生其间。现在加的是杉木，现在左边这边也是要做出一条山路，一条步道。现在画的是台阶，
这边也画一些山木，这样整幅画面才会协调跟呼应。再来画远山，这个山峰越到下面就墨色越淡，让它这个下方在云雾中。现在呢，这个远山跟近景之间就是一道的云烟过去。这个是比较远一点的地方，所以山木就画小一点。再来画房子，
房子的门窗都要把它开好。这是周围的栏杆，现在再来画人物，人物的大小跟房子要成合理化才行，人物画太大的房子变小的塞不进去也不合理。房子后面再用淡墨画杉木，让房子感觉上更牢靠一点，表示那个房子盖的地方是有平地的地方，后面还有地基。这边的树就画淡一些。上面加一棵松树，旁边也再加一棵。那这边加松树，不仅是让这个杉木更有变化一点，而且跟那个旗峰上的松树互相呼应。这边也是再加一棵松树，中间再加一棵松树，让整个画面比较协调。接着调淡墨来画远山，画远山顺便把云雾啊做出来。
那这个是代表一个山峰奇峰，远山上的奇峰。让这个画面呢，有白云深处有人家的感觉。